干爹快来！熊猫的战机和我对峙许久了，他就在后面。坚持住，只有强者才配做我儿子。我马上来给他个下马威。飞鹰，注意这次的任务目的，以脚盆机做诱饵，用隐形机偷偷摸到熊猫背后，模拟伏击中的场景，但是不能真开火。知道了，我们这是隐形机，哪怕这就怼着他开过去，他也发现不了。我到了 ，surprise！ 妈的，哎，人怎么不见了？也许他已经跑了。知道天空霸主要来就跑了。Surprise， 贼鹰，我在你身后啊！什么？你怎么跑到我后面的？难道你发现我了？当然发现你了，蛋花家就是牛，还不赶紧离开？难道你还想 battle 一下吗？我可是空中霸主，你说走就走。低音摇人，准备来个群 battle。哦，你仗着你的航母有蒸汽弹射，可以快速出击，想以多欺少。可是我有电磁弹射了呀，你可想好了？低音，电磁弹射很厉害吗？我们的蒸汽弹射相当于裸单兵营，只能出中型战机，而它的电磁弹射相当于双兵仪，还挂科技附件，除了出击快，还能弹预警机、重型战机和无人机。简单说，你的蒸汽弹射就相当于拖拉机，速度慢，烟雾大，故障还多；电磁弹射相当于新能源车，快速丝滑还环保。那好，我们山水有相逢，后会有期。下次来就面对我的6代机了，或许是7代机。万重山。